来炒酸奶喽。今天炒的是芝士乌漆麻黑，先剁桑葚，喝不溜秋的关键就是它。凤梨已经面目全非了，修粗妹细眉也行，好糟糕的场面，加点酸奶就好了，让水果和酸奶充分融合，炒着炒着颜色就好看了。当我没说，这配色和后面的库洛米还好像，左手熟练多了，再也不是断臂梨师傅了。摸摸瓶，已经有点硬了。今天这切起来费老劲，不愧是我动了两周的版板，这一次不像菜了吧。哎嘿，今天没砸碎，又是满满一杯，省份炒酸奶钱搞黑了两件衣服，又是愉快的一天呢。